谢宝粉丝牌。什么是正能量的关系？我们这场关系当中才是正能量的关系，知道吗？因为我是个正能量的主播，我也知道兄弟们都是正能量的粉丝，所以我们走的这条路是正道，必会长久。谢谢阿生，感谢默默，谢谢我们用户哥哥，感谢我们用户哥哥。张师傅，你那干好了吗？能不能教教怎么磨刀？谢谢过火，感谢过火哥哥的亲亲。磨刀这个东西很费技巧的，我口头上教你可能教不会，你给我点个关注吧，交个粉丝牌。等我回国了，我到时候手把手的亲自教。比如说这是磨刀石，这个是刀，到时候这是你的手，这是我的手了。我到时候是。我到时候手把手的亲自教你 ，OK？ 还不如不穿，懒得穿。没事，太吹了不好，太吹了就容易发财，还不如不穿，真的。对，那种嫩嫩的、脆嫩脆嫩的这个感觉。延续点，延续点。今天怎么把衣服换了？那个白 T 吗？白 T 昨天直播间冲掉了。谢谢望香，感谢望香哥。看见我上班你就放肆。什么看见霍霍糖天天都在吃土？现在很安心是吗？我知道我们直播间，其实我的直播呢并没有很丰富，但是我们直播间有很多兄弟们都已经养成习惯了，每天必定来看我一会儿。大家看我其实就看的是一个安心，看见霍霍糖还在打工，心里就很安心，对吗？我相信你。生怕我过上好日子。这个自来活。又怕霍宝吃点苦，又怕霍宝开路苦。谢谢我们杰杰，感谢我们杰杰。谢谢我们沙乐，感谢我们沙乐哥。一会儿切到手。我跟你说，你与其担心我把手切了，你还不如担心我们能否在一起来的实际一点，知道吗？后者成功率更高。好烫！哎呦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出国了又完全没有出，不对。很多人出国留学只是为了自己，让自己花钱度过水硕，但是我不一样，我会在不影响自己拿毕业证的情况下，努力弘扬中餐美食文化。我知道我一个人的力量是有限的，但是没有关系。你笑什么？重新笑我。我知道我一个人的力量是有限的，但是我背后有千千万万个你们。所以，巩固中餐美食在国际上美食上的地位，我们必将成功。倒不是说我有多大的能力，我有多优秀，或者我有多牛气，而是因为我相信你们。开生意，对吗？鼠鼠他去疏通下水管道去了。张师傅，你上次谢谢不惑，感谢不惑哥。我们就讲普通话。用土豆巩固。好，那你就是对啊。
就这一块土豆，妈的！看好了，但是巩固中餐美食在国际上的地位就靠它，收到过没不？要眨眼。樟树胶，你们收过樟树胶没？不知道什么东西。不要眨眼。哦，你说那个是吧？爱马仕，啊，爱马仕收到过没？那个东西我没吃到。上次问的那个东西啊。我记得来了，不知道是你收的还是小南收的。麻婆豆腐。安生，你以为我在开玩笑？那个爱马仕的辣椒没？你放在哪儿了呀？你以为我在装逼？你以为我在搞笑？就这个刀工，我马上把菜板放到门口1楼的老外桌子上，跟他表演一个。你知道这会出现什么情况吗？老外会说：“我靠，中国人果然每个人都会功夫啊！”手怎么在抖？因为澳洲是冬天，很冷。我只在强忍着我的寒冷，在工作。谢谢宝关注，真的被我装到了。都说了，啊，我们请你回了他也好，要么我有实力的。你以为听到别人说叫我雷总是开玩笑的？那是我名副其实。谢谢我们挣大钱，感谢我们大钱哥哥。兄弟们，可以叫我一声雷总吗？就现在。啊？什么？看着我切土豆丝这么雷厉风行的面相，可以吗？我觉得是张一飞故意的，我觉得。他妈的，他故意把那个放在这里，我操，不拿走。我怎么了？去上学怎么没见过我上学？天天在打工。见过我洗澡吗？见过我今天早上换衣服的样子吗？见过我今天早上把脚伸进雪地靴的样子吗？谢谢温温，感谢温温。怎么了？你在后面诟病我什么呀？啊？你在后面诟病我什么？没有这么意思啊？你刚刚说是我咋了？我在前面包外卖兢兢业业，然后跟你说。没见过就说没有做过，不是的。拿回去放在那儿。就像你们在直播间，就像你们在现实生活中可能没有见过我，我也没有在现实中见过你们，但是我知道你们是爱我的。我刚才让茶楼拿走了。拿走了。哦，也拿回去中家店啊。拿走了，赶紧我操！你也拿过来了。忘记了。哎，这么的。It's easy。谢谢我们齐乐，感谢我们齐乐哥。大漠海洋都忘记了，他妈的，课都没有吹呀。
个刀法有讲究，所以在这里我要给大家分享我另一个经验。谢谢我们奇乐哥哥，感谢我们奇乐哥哥的日出。谢谢梦回，感谢梦回哥哥的亲亲。知道为什么刀工这么好吗？我希望我接下来说的这个事情能对大家有启发，就是大家能从中学到一点东西。谢谢我们机车，感谢我们机车哥哥。这是我第一次准备下定决心炒菜，但是我低头切菜的时候看不